Vegan side effect, people might give you an adorable look. Our programs offer many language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这个宇宙都是柔银刚，越没有力量，越无形，越没有形象，越软呐，越有大力。所以看空气啊，它对我们多么重要。然后气啊，也可以张扬整个身体，整个宇宙有没有？那然后那个没有形的气，那个就是观音的振动力，那个更不可思议，没有比它好的。 因为它是宇宙之母啦，它生任何万物出来。我们抓到它的话，哎呀，任何的宇宙的秘方，我们在我们手上。Please stay with us to find out more. Supreme Master Chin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Today's program will be presented in Chinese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Oleksiz, also known as Vietnamese, Bulgarian, Chinese, English, French, German, Hindi, Hungarian, Indonesian, Japanese, Korean, Mongolian, Persian, Polish, Portuguese, Russian, Spanish, Telugu, and Thai. Vitayo means welcome in Ukrainian. I am Antonia. The virtuous people of Ukraine appreciate your sincere wish to reunite with God. May the mercy of heaven be with you every step of the way. Located in Eastern Europe, Ukraine is bordered by several neighboring countries, as well as the Black Sea to the south. Its far-reaching landscapes bestow a special magic to the land, with wildlife that is protected in nearly 50 designated national parks and protected areas. Ukraine's nutrient-rich land also offers the blessing of bountiful crops. Many grains are harvested here, and the nation is one of the world's largest producers of sunflowers. The spiritual devotion of the Ukrainian people is reflected in a wealth of majestic Orthodox Christian cathedrals. These include the stunning monastery Kiev-Pechersk Lavra, the spectacular St. Sophia's Cathedral, and the wonderful hilltop St. Andrew's Church in the capital city Kiev. Ukrainian culture is filled with tradition. Weaving and embroidery are artistic skills that date back thousands of years and still flourish in Ukrainian folk dress today. Opera singers and composers have also been bringing their talent to the Ukrainian stage for more than 100 years. Summer festivals feature traditional dances like the Hopak, along with many other cultural events. The wonders of this beautiful, heritage-rich country are endless. We now invite you to join us for part 10 of the lecture by Supreme Master Chinhai, titled Sorcery Contest, given on August 11, 1991 in Shihu, Taiwan, Formosa.
所以他不让我们上去，我们自己阻挡自己的。所以还是要修，修了把我们的脑洗洗干干净净的，让他了解我们现在就不一样的啦。我们现在正的适合当佛当菩萨的那种果位啊，他才清甘情愿，哎，那我们就没问题了。修行就是修理这个头脑，生生世世他路太多，很坏事了，他让我们罪恶感逃不过去，所以我们才是要修炼他，每天用那个什么光啊，照耀他，教训他，照耀全部我们的细胞在里面的身体啊，任何的我们细胞里面呢、啊，都录起来生生世世的那种好坏的印象啊，所以这个叫业障啊。所以有的时候人家就看你一眼，看你的身体就知道你前世做什么，或是你这世做什么，就是因为任何的气泡啊，任何的身体那个什么震动力啊，都写下来一清二楚，我们一行一动一念，懂不懂，欲望啊都写下来很清楚，就骗不了什么人了。所以我们听说我们死的时候，那个去看那个阎罗王，有一个镜子啊，然后我们看一清二楚，我们整个辈子的生活像看电视一样，不过很快很轻松。这个是有啊，就是我们自己呀、啊，我们自己本人的那种录音啊，那个能力啊，这人家就看得出来啊，修行的人就看得出来谁是怎么样，谁是谁呢？前世做什么，后世做什么，现在做什么？这种啊，个人的业障啊，都写在自己的身上啊，和头脑里面，而是还在我们那个所谓的那个四周的气氛啊。每一个人啊，修行不修行啊，都有那种气氛。你越修行，越没有那种气氛。OK， 那么现在啊，我们出去跟社会的人混在一起啊，一定会碰到那种气氛。我们越修越敏感，你们不要认为修行越有保护力量，有，不过我们那个敏感啊，增加几百、几千、几万倍啊，了解吗？啊，所以有时候你们认为那耶稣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他没有痛吗？痛要死了，痛比别人还要更痛。因为他身体不是像普通的人一般了、啊，他身体好敏感，好敏感了、啊，听懂不懂？任何他的气泡都完全改变了。那种人呢、啊，在这个世界很危险呢、啊，很可怜呢、啊，很糟糕啊，很无助。有时候啊，他们那个替师傅按摩一下，像这几天呢、啊，哇，身体很痛啊。啊，不要讲业障病或是不业障病了，我痛就对了，痛了、啊、受不了啊。然后他们有几个会按摩，以前啊，还按摩给师父，他们说根本没有用力啊，一碰我就已经受不了。哇，真的，我不是那个很简单哇哇叫的人啊，懂不懂？我以前小从小的时候，因为爸爸当那个什么医生啊，有时候我自己打针自己啊，我不怕。我打这边呢、啊，我打这边，那个简单打的地方我可以打。好，有时候我也可以打这边呢、啊。你知道吗？三分之一在这边就可以打了，也可以很顺手了，没关系。这，哎，我是人家打针我的时候，我是拿水啊，拿水，哎，那我就这样睁眼睛看了、啊，我不怕、啊。有的人这个样子，知道吗？人家没有碰我，已经哇哇叫了。师傅不是那种人嘛，不过真的痛的痛受不了，受不了，我把脚拿走。因为他们的那个用力跟对外面的人用力一样，他没有考虑到师傅比较敏感一点。我就皮肤，如果你们看清楚，就像透明一样，看到骨头里面去这样，很稀嘛，但很透明啊。所以每一次那个。去国外的时候，我不能带那些习惯的去，那带那个就比较简单种。他那个手啊，真的是练那个空道手了。哇，他一碰的话，我就叫了整个神都请过来了，受不了，那个手很功夫。我是因为自己师父身体敏感的关系啊，懂吗？
啊，我可以自己讲自己而已，别人我不知道耶稣基督他怎么样啊。不过我修行没有多少啊，哎，又这么敏感啊，那耶稣基督当然他有可能更糟糕了，不一定的时候一定很痛啊。听说他有哭了，啊，掉眼泪，不是为了自己而已，也是为了那些无名的定他那些众生啊。因为造这种业障啊，哎呀，不晓得几千几万年才能够超生了死啊。你这个等级太低嘛，等级像魔鬼啊、野兽一样啊，没有仁慈啊，才能够做这些事情啊，把自己那个人类的感情盖起来，拉自己的等级到那种野兽的那种，或是恶鬼的那种等级的话，那当然要爬上去很难呐、啊。所以他掉眼泪、啊。有时候师父啊，碰到一些徒弟啊，太无名了，让我很伤心，很受伤啊。我真的也会掉眼泪，我就能摇头，我说：“哎呀，太无名了，太无名了，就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也要祈求上帝原谅他们，因为他们不懂他们做什么。如果懂，就不敢做了。那每一次师父都祈求，都为了那些人祈求祈祷而已。我不会替自己祈祷什么东西，那还能够拿到什么东西啊？啊？就成佛又怎么样啊？比方说这样，而是做最高宇宙的法位啊，那国位啊，又那对我好怎么样啊？我能够要求什么？所以任何的人啊，是不是说我们做好的、做恶的、做坏的、做善的，都会粘在自己身上，写得一清二楚。我们修行的人或是不修行的人，知道那个秘法都可以查得出来，懂是不是意思吗？啊，所以啊，我们就如果出去外面呢、啊，混跟社会的人混在一起，难免呢、啊，有时候也被他们气氛污染，然后我们难免呢、啊，我们那个福报也会飞到他的身上去，他不要也不行。像两个水管嘛，知道吗？两个水桶，一个高一个低，一定那个高会跑到那个低那里去，所以你们要保护自己一点的话。那应该把水管灌起来，啊，死死要念回去，只有那个方法而已。有时候也会漏哦，因为你们会忘记，懂不懂？嗯，忘记也有师父在旁边。不过如果你们自己愿意做坏的话，自己知道明知故犯的话，也还是被沉下去了，懂不懂？如果不小心呢，啊，当然师父会保护你们。如果你们自己要自己钻进去的话，又没有九师父帮忙啊，不让师父介入哈，意思说白师父在方便的话，啊，师父也不做了。不过你们要求的话，马上就有感应，听懂吗？嗯，如果你们不小心，当然师父会救啊，啊，不过你们自己又明智又顾犯，又不让师父的话，那当然我不做了。那个时候不怪师父哈，啊，沉到哪里都一样。都还是要自己整下去的，那有那种方法，听懂吗？啊，所以忘记师父是没有关系的，就是别拒绝就对了，别拒绝，别要认为是自己了不起，自己可以解决任何问题。那，这个世界不是好玩的地方啊，魔鬼的力量啊，佛高一丈什么？佛高一。一直魔高一丈，意思说差不多的那个力量是宇宙的力量，大家都可以赚的用，不过用在哪个地方啊？懂吗？像我们刚刚听了我们那个什么蜈蚣的那个师兄啊，他怎么说呢？他以前也用智慧眼，有没有？那用气放出去，也用意念放出去。我是那个道家的那个高手啊，他用那个智慧眼呢，也放箭射师父啊，杀我，有没有？还好我没死掉，不然今天没人讲话，呵呵，太可惜啊！那么短命也可惜 啊，也不怎么很难看啊，呵呵，太短命的可惜，没人穿衣服亮来亮去。嗯，好，那也是用法一样，有没有？啊，是力量也是在那边，怎么不用全部，就用了射一个箭而已呢？啊，放一个气而已呢？是不是？太可惜了，那一样。所以魔的力量也是非常厉害啊，不是我们能够玩啊，这不是好玩啊，
修行的那种地方，不是玩的地方，我们不能够乱玩啊。所以要选一位名士出来，也是要选很辛苦啊。要选那个继承人，也要选很辛苦，不然的话，什么人都可以啊。真的是这样子啊。师父，有时候不应信的人呢、也可以用，何况应信的人呢、是不是？所以有的时候你们看呢、比方说你们出去啊，像有一个有我们同修啊，应信好久了，六七年前，我有一次去看师父，五六个人坐在一台车上面，然后车子开到那个铁轨上面，忽然间就停了，有没有？忽然间那车滑不动了，然后在那里哭啊。哭了，然后不晓得怎么办呢、在那里忽然间有人说念五七九师父啊，一九就有那个警察过来说你们下来退一下嘛，就是这样子而已，那么想不动。那个因为师父力量用那个警察，懂不懂？那提醒你们一下，因为你们碰到灾难的时候，有时候那么嘎在那边了，带在那里啊，想不通啊。了解，本来是很聪明，那一位是老师嘞，不是普通的老太婆买菜在菜市场那里啊，老师啊，高中的老师啊，哎呀，老师连那个都想不通，为什么？因为我们碰到忽然的灾难啊，业障的时候，我们就忽然间被惊吓了啊，然后想不通。所以在这里，有时候出家人告诉你们，师父每天都叫我们做忽然的事情，他会叫我们做那种忽然的事情，懂不懂？忽然也很好啊，业障也是忽然来而已啊，是吗？我们要训练啊，随时的反应要快，我们才能够保护自己，才能够习惯那种震动力。后来当名师的时候，上天堂下地，这样的。那你还在那里说忽然不忽然，在这里考虑时间是不是下地狱的时间，我是上天堂的时候，那个脸不行啊，懂不懂？不行。我们越快的话，以后越能够无所不在，那像来来去去像没来没去一样，因为太快了，超过那种世界的时间和空间的那种概念。那个时候我们把空间都折起来了，就变成那边一样。像那个本来啊，我已经讲过那个蚂蚁啊，它如果从这里跑到这里的一阵子，有没有？哎呀，佛菩萨把它本来就从这个地方嘛，从这边嘛，把它折起来这样，折起来这样，就蚂蚁一超就过去了，懂吗？空间还是一样啊，就是做法不同，学武也是这样子啊，学任何东西都有它的秘方啊，不是应该用功才好 ，OK 啊。同样啊，佛菩萨有佛菩萨的做法，很快的，而且也不动，所以才叫他如来，如如不动。他不动，不过任何东西他都做得到，任何地方他都去得到，任何地方他都在，他也不走哪里。那个才是真正的神通，那个才是真正的修行最高的等级。这个不用功了，哈。所以有时候你们说师父呢，化上到这里叫那里来做这个做那个，救你们这边呢，救那边那边，哦，没去哪里，我没动什么，我没有画脚比手什么，画手比脚，比手画脚啊，差不多嘛，一样的意思啊，是吗？没看的是我没动什么啊，住家人在旁边有没有看到我哪个时候念什么咒或是比什么手，有没有？没有啊。说不定那个时候我睡觉啊，是啊，我是弹琴啊，我是杀棋啊，我是念诗，我是唱歌，种草啊，骂人啊，什么都可以，听懂吗？这个不用功啦，嘿。像那位师兄，他是高手武林啊，他不用功啊，人家碰他也会倒啊，碰他而已，他没碰人呢，他不小心碰到他也会倒。比方说这样子，有一些人练武功深厚到这个程度。懂吗？不动了，也不是那些很用力那个贴来贴去，那个都看起来比较粗鲁啊，没怎么样。有的人比他力量多的话，会把他弄倒。那个没有用力啊，人家也弄不倒。所以柔啊都赢刚的啊，这个缘故。
这个宇宙都是柔银刚，越没有力量，越无形，越没有形象，越软呐、啊，越有大力。所以看空气啊，它对我们多么重要。嗯，水啊，可以挖那个石头，越来越没有，是不是？啊，然后气啊，也可以丈量整个身体、整个宇宙，有没有？那、啊、然后那个没有形的气，那个就是观音的振动力，那个更不可思议。没有比他好的，因为他是宇宙之母啦，他生任何万物出来。我们抓到他的话，哎呀，任何的宇宙的秘方，我们在我们手上，听懂？抓到母亲就是抓到小孩子嘛，是不是？全部家庭都知道在哪里了，啊，很简单，嗯。像我们如果。以前他们那个是打仗的时候啊，如果他们那个大将军啊被打败啊，是不是？那像那个兵军队啊，像那个蛇没有头一样啊，散掉乱掉了，随便了、啊，是不是？随便的就可以那个打败了、啊。同样，我们研究任何的那个经典呐、啊，都有说那个宇宙的振动力那个声音啊，就是那个道嘛。那个原本的力量，所以我们抓到它，就我们就抓到任何了，懂不懂？啊，没有别的可以抓了。如果我们抓别的呢，抓神通啊，抓什么聪明啊，抓什么，这什么那个另外一个角度，我们就抓到一点点它那个角度而已，懂不懂？没抓到它头啊，人或是任何东西抓到头就完了，是不是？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在说那个观音法门是最好、最原本。最快了，最高了，没有别的，真正的是这样。研究怎么样也是这样而已。所以师父也是很高兴啊，那我抓到这个法门了，然后又你们也一起抓到了，真的我们很好啊，是不是？嗯。上师是你应了解我们是无上师。Good-natured viewers, thank you for your presence today on Words of Wisdom. Please join us tomorrow for part 11 of this lecture by Supreme Master Qinghai. Coming up next is the Olympics, celebrating unity and peace through sports, part 1 of 3, right after noteworthy news. In God's boundless grace, may your heart sing to the wonderful music of your soul. Vegan side effect, people might want to follow your lead. Our programs offer many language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and suprememastertv.com/WOW. Nos programmes offrent plusieurs langues. Veuillez visiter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et suprememastertv.com/WOW. Nuestros programas ofrecen varios idiomas. Visiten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y suprememastertv.com/WOW. Naše programy nabízejí více jazyků. Prosím, navštivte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a suprememastertv.com/WOW.